欢迎来到 High Weapon， 我是 Jason。在上一期呢，我们聊了那架从雷达里消失的幽灵 B2 隐身轰炸机，它能悄无声息飞越大洋，一声不响的把深层指挥部烧成废墟，是真正的隐身杀手。但今天我们要换个角度，看一架同样神秘却速度更快、动作更狠的空中掠食者。它不是来炸地堡的，它是来猎杀飞机的空中格斗之王 F-22猛禽战斗机。不是我夸张，这架飞机从诞生就不属于这个时代。你说它是冷战遗产吗？它却活跃在21世纪最前沿。你说它过时吧？它到现在还没人能真正超越它。F-22是全球第一款真正意义上的五代机，也是至今唯一一款能在隐身加超音速巡航加空中格斗3项核心能力上全面领先的战机。当然，有人吐槽它贵，它难养，但就像你不会拿法拉利去跑滴滴。F-22的存在从来不是为了节省开支，而是为了确保制空权永远掌控在你这边。那么 F-22到底强在哪儿？它的空战天花板到底有多高？今天我们就来一次解构级的深度剖析。F-22这个项目最早可以追溯到1981年，当时的美军正愁一件事儿，苏联的米格29和苏2机快追上来了，而自己家的 F-15和 F-16再能打，也终归是70年代的设计。于是美军启动了一个非常豪横的计划，我们要做一架下一代空中格斗神器，不但要能隐身，还能在不点加力的情况下超音速巡航，还得能打狗斗，还得能开雷达，还得……总之想怎么卷就怎么卷。这个计划最后演变成了 ATF 先进战术战斗机项目，最终生出的是洛马公司的 YF-22， 也就是后来的 F-22猛禽。从立项开始，它的目标就不是能飞能打，而是让对手打都不敢打，建立绝对的空中压制。你说现在很多国家都在搞五代机，但你知道 F-22首飞是哪年吗？1997年。那时候乔布斯刚回苹果公司，诺基亚还在统治全球手机市场。简单来说， F-22不是在追赶时代，而是提前20年把时代打了个措手不及。说到 F-22，不能不提它最标志性的卖点——隐身性能。我们经常说隐身战机，但大部分飞机隐身只能做到雷达不容易发现，而 F-22的目标是你根本看不到我。首先是它的外形设计，整个机体像一块折叠起来的刀片，所有面板边缘都经过精确角度处理，专门用来把雷达波弹走。你知道它的雷达反射面积 RCS 有多小吗？据说还不如一只小鸟，甚至有 F-22飞行员开玩笑说，我们飞过去，塔台雷达系统还以为是系统错误。不仅如此， F-22的武器全内置，不像以前的战斗机挂着导弹飞一圈，跟大树挂满灯笼似的，隐身效果全没了。而 F-22的导弹藏在内部弹舱里，打开的时候啪一声开门，导弹飞出去，门再立刻关上。这种操作就像是空中忍者，不留痕迹，不露破绽。还有它的尾喷口，传统喷口是圆的，而 F-22是扁的。为什么？为了减少红外特征，因为敌人可以通过热源锁定目标。所以猛禽的尾喷口就像穿了一条冰裤衩，尽量不漏热。总之，你在雷达上几乎看不到它，红外也不容易锁定它，想打到它就先得找到它。隐身只是开胃菜，猛禽真正的狠还得看它的飞行性能。首先 F-22是全球第一架可以超音速巡航的战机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它不用加力燃烧，就能在不掉速的情况下超过音速飞行。别小看这个功能，这在实战中太重要了。超音速巡航意味着它能以更快的速度完成战区切入、打击、脱离，而不把自己暴露成一团火球。其次，它的机动能力也离谱。你见过飞机像玩具一样原地掉头吗？猛禽可以，它的推力矢量喷口能上下偏移，使得它在空战中完成几乎违反物理规则的急转。要知道，以前的空战比的是谁先看到谁，谁先锁定谁。F-22呢？我先隐身，你看不见；你真的看见了，我比你快。你跟上了，我原地翻个身把你甩掉。有意思的是，猛禽的飞控系统几乎是半自动的，它会根据飞行员的动作预测你的战术意图，然后提前做动作。就好比你刚想踩油门，它已经完成了加速。而在武器配置上， F-22虽然不是重载平台，但它带着的6枚 AIM-120 中距导弹和2枚 AIM-9X 近距离格斗弹，已经足够清空一整波来犯敌机。
一句话总结就是，猛禽从头到脚都透露着压倒性优势的4个字。F-22这么厉害，那他打过仗吗？答案是打过，但他太过低调了。2005年 F-22正式服役，但直到2014年，他才第一次参与实战，在叙利亚对 ISIS 的空袭行动中。不过他并没有参与近距离空战，而是负责高空护航、电子战压制和远程打击。原因很简单，没人敢跟他打空战。F-22还曾在国际军演中和多种先进机型进行模拟对抗，比如和欧洲的台风、阵风，甚至 F-35进行演练，结果几乎都是 F-22碾压一切。但正因为他太强，美军反而不敢轻易派他出场。就像你有一张王牌，但你不愿在牌局一开始就亮出来。更重要的是 ，F-22的后勤成本非常高，单价维护费用接近7万美元每小时，配件还不容易找，导致美军在近年很多战斗任务中更愿意用 F-35或者 F-15X 来消耗。猛禽像什么？像一个不轻易出手的武林高手，平时藏在山中，但只要他出现，战场的空气都会变冷。说到最后 ，F-22的空战天花板还能保持多久？目前来看，它的最强对手还没有真正的出现在战场上。虽然 F-35技术先进，但偏重对地攻击，不是真正的制空对手。而其他国家的5代机，比如苏57，虽然也有不少亮点，但综合性能仍被认为略逊一筹。但问题是 ，F-22已经停产，当年总共只造了187架，还包括了不少测试机，原因是太贵了。而且冷战结束后，预算削减，目标也变了。现在 F-22正慢慢向退役倒计时过渡。美军的替代计划是下一代空中主宰战机 NGAD， 目标是再造一个比 F-22更夸张的空战终极平台。但在那之前 ，F-22依然是天空之王，它的使命就是在未来10几年里继续守护空中的霸权，不让对手有试试能不能打赢的想法。它不是全能性战机，但在它擅长的领域几乎无人能敌。F-22猛禽就像一只静静盘踞在天空的空中掠食者，你也许看不到它，但你必须时刻担心它是不是已经飞到了你的头顶。那么下期我们再来聊聊这个猛禽到底能不能打得过后起之秀，比如 F-35，又或者说未来的 NGAD 能否接过它的王者权杖。我是 Jason， 我们下期 High Weapon 再见。